Hello，大家好，我是议员。昨天官方发布了策划面对面，这个是11月的版本。那因为也是昨天才发布的，我相信大多数玩家应该也是看了里面的内容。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它每一个更新里面所讲的东西。首先第一个部分就是关于军器的啦。他们考虑在2025年1月份推出军器转换系统，会推出这个功能主要是因为之前有玩家跟他们投诉说过，玩家们本来是使用楔形阵，突然之间要变成拱形阵，再后来又要变成圆形阵。还有继续在玩这个游戏的观众应该都知道，军器真的没有这么容易培养，就算是已经过了1年时间，就算你是有去购买礼包也好，也没有办法获得你想要的军器。也因为这个原因，有不少的玩家就跟官方那边反馈，所以他们推出了这个功能，可以降低玩家培养新阵型的成本和时间。但是你们要注意看重点，这个全新的军器转换功能消耗材料进行军器转换，是已经很明确的告诉各位了，你们想要转换可以，但是你们必须要拥有这个道具才可以转换。那么这个道具你要怎么获得，这个才是我们需要知道的重点。同时铭文品质数量越高，转换消耗材料数量也会越高。新材料可透过 KVK 活动、游戏礼包等途径获得，获取的渠道方法有一点像洗炼石，像这里就已经有提到礼包了。我认为说如果是通过其他活动获得的话，可能拿到的数量并没有这么多，或者是有上限。只要获得的方法还有数量不太少的话，其实对于玩家来说确实是有帮助的。因为我看到有一些玩家确实是拿到不错的军器，但是不是自己想要的阵型。就比方说蛮多玩家开到一些采集的军器，而且是附加专属铭文的，假设说可以把这个军器转换成自己想要的，就比方说楔形阵的话，那样子就很好。但同时间也会引发同样的问题，就是假设说某一些大佬他们确实有很多这样子的军器，如果全部都转换成拱形阵、楔形阵，这样子战场上的差距会不会越来越远？推出这个功能固然是好的，但是我们要往多方面去想。下一个休假券的功能就是推出了这个功能之后，有国王误发给一些不应该休假的玩家，所以策划考虑在新的版本增加撤回功能，在休假券生效之前都可以撤回。同时间休假状态的玩家增加了一个功能，消耗比较少的移民令，可以移民到其他的王国。我记得这一点之前好像有提过，这个部分也只是给国王还有一些休假的玩家而已。我们接着下一个问题，目前征服赛季先锋线实在是太低了，希望针对这个情况尽快推出新的调整方案。那么会说到这个问题，估计应该也是先锋王国的玩家来的，会想要解决这个问题，主要是因为有一些新区的王国他们都已经变成先锋王国了，但是没有办法招募到一些玩家进来，所以策划推出了几个解决方案。首先第一个方案，先把先锋王国的同赛季移民数量上限降至150个，原本是500个。第二点，新增固定的王国战力线。第二点是比较多玩家搞不明白的东西，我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跟大家解释一下啦。这个王国战力线呢，现在是没有出现在游戏里面了，之后推出的时候，每个王国都会拥有自己的王国战力线。像这个问答下面就有写到230亿跟240亿，这里我就用93的分线报名跟大家做解释。OK， 显然的93它只是第一条路线就已经超过282亿了，就等于说93他们依然还是有3500万战力的限制。但是有一些新的先锋王国，虽然他们的战力都没有到230亿，可是都已经到先锋了。就我们打个比方，93的第二条路线就等于一个新的王国，它的总体战力就有173亿，这还没有超过国际服230亿的战力线，变成他们王国移民战力上限不再是3500万了，他们依然还是可以继续招募玩家，直到他们的战力线已经到达230亿就不能再招募了。也就因为策划他们新增加了王国战力线，就变成说他们不需要去减少先锋王国的数量，依然还是保持24个。那么我个人觉得这个也算是一个不错的方法，因为我们为这件事情其实烦恼了很久。那么这样子的限制是不是意味着像2377、93这样子比较大型的先锋王国，或者是战力线比较高的先锋王国不能再招募玩家了呢？依然还是可以再继续招募玩家，但是只能通过特殊移民的方式去招募玩家。只是这一次的规则更改是让一些新的王国，或者是真的还没有到先锋线的王国，有一个方法可以去招募更多的玩家进来。而且230亿的战力，只要每个玩家的战力不是特别高的话，其实也就等于说2个联盟的玩家了。而且就算已经超过230亿，我前面就有说过了，还可以通过特殊移民的方式招募到更多的玩家进来，也可以让先锋王国真的回归先锋王国，这个或许是一个不错的解决方案。而且限制战力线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先锋王国之后的战力可能都是差不多的，都是230亿左右，之后要匹配要对战也比较容易一点。
但是战力符合也只是其次而已，主要还是看玩家的质量。假设说大家都是231，但是你的231是有很强的装备军器，一般的231依然还是打不过你的，所以这个问题依然还是需要通过王国外交去解决。当然国际服的230跟国服的240只是暂定的数字而已，之后还是要等官方公告。下一个问题，有很多玩家利用定向移民的功能前往新的区域，欺负原住民新的玩家。那其实策划在设计这个功能的初衷，就是真的是想要让一些回归的玩家，他们可以去到一些新的区域，重新的慢慢开始去玩这个游戏，或者是已经脱节太久了，就从新的区域开始慢慢去跟上，还有找到适合自己的王国。但是这个功能已经往不好的方向去发展了，所以他们计划在2024年的12月 1.0.89 版本更新，调整定向移民的功能触发规则，可以让一些回归的玩家找到更适合自己的王国之外，也可以让一些新的玩家不会受到影响。这个内容只要你还在玩这个游戏的玩家基本上不会受到影响啦。假设说你是特意去弃坑一段时间再回来玩，为了要去欺负新的玩家的话，这个你就要注意了。下一个问题，在之前的策划面对面中有提到的移民令自动上货系统会不会消耗联盟积分，会不会被联盟其他的成员们抢购，这个都是我提出的问题。所以这里策划给出了答复，只要你们的联盟成员是有超过100个人以上，联盟商店就会开放一个每周限量的板块，在每周限量里面，系统会自动上架一定数量的移民令，不会消耗联盟积分，但是玩家可以通过个人积分购买。没有购买的移民令会储存在联盟商店里面，但是存量会有上限。每周限量板块内可购买的内容是独享的，其他玩家是没有办法购买你的内容，所以不会出现盟友抢购的问题。我认为这个更新还是蛮不错的。那老观众也知道，在之前我有跟策划反馈过，叫他给我们更多免费的移民令。玩家会弃坑的原因，其实有一部分也就是移民到不适合的王国，或者是没有能力去购买移民令。所以像现在增加了这个功能，既不会影响到我们联盟的发育，也可以让玩家有机会去购买移民令，不会被抢购，又不会消耗你的宝石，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方案。而且听说这个功能在万龙觉醒里面也是有出现过，如果他们在之前万龙觉醒就已经有试过，觉得这个方法不错的话，其实搬来万国觉醒何尝是一个不错的方法呢？下一个部分也是大家比较期待的，在之前线下见面会的时候有提到统帅重置活动，到底这个功能什么时候会上线？那之前的线下见面会是有说过让一些即将要进入征服赛季的玩家重置镜头，但是今天的反馈有不一样的东西。这里策划的答复你们要特别注意，它不是直接采用重置的方法，也就等于说它不会直接退还镜头给你，而是推出2次统帅置换的机会。当然这边还有特别注明说会有一定的成本，或许玩家需要消耗宝石之类的，但是它这个置换呢是把统帅的等级、星级还有技能等级之类的交换过去。玩家可以选择2名统帅，但是有一些统帅不能选择。为了帮助一些新的玩家在进入征服赛季之前更好的追赶统帅成长的进度，他们计划在新的王国 KVK2 失落之地结束之后，也就等于说要进入 KVK3 的时候推出这个活动，每个角色终身限参与1次。这里所说的每个角色不是说我们的统帅，而是说我们每一个人的账号只能够进行1次而已，而且每次替换2个统帅。同时他们计划在2025年1月 KVK3 之后的王国上线1次这个活动，具体时间还是需要等到官方公布。看到这里的玩家相信会感到很高兴，但是只有1次机会而已，只能替换2个统帅。而且他这边特别注明说2025年1月，也就是给我们这些老玩家，就是因为他们要安排之后在 KVK2 结束之后的王国都拥有这个功能。而且他们还挺醒目的，就是担心有一些玩家可能会移民过去 KVK2 然后重新再拿这个功能，所以他们就直接限制了每个玩家每个账号都只能使用1次机会而已。当然当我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有一些观众就问我说，嘿，会不会有一些采集统帅我们也可以拿去替换？那我觉得替换的可能性是非常低了，当然如果能够替换的话是最好了，因为我有很多采集武将的雕像，但是我认为比较大可能是让我们去替换 MGE 或者是转盘的统帅而已。假设采集统帅或者是黄金宝箱的统帅都可以这么容易替换的话，我相信很多玩家都可以换一些更好的统帅了。我个人觉得官方不会这么好心啦。下一个反馈也是我在很早之前就已经跟官方讲了，希望他们可以增加紫色的远程统帅，让玩家可以用更低的成本去尝试远程的玩法。那官方是已经计划在 1.0.89 版本上线之后推出紫色的远程统帅，也就是大概下个月的时候
KVK 2到征服赛季的玩家都可以通过酒馆开启黄金宝箱、白银宝箱来获得新的紫色远程统帅。那我觉得官方他们应该会推出一堆啦，就是2个紫色远程。如果只是推出1位紫色远程统帅的话，应该会比较难搭配，所以我觉得推出2个会比较合理一点。当然这个是好的开始，我觉得如果官方之后还打算推出一些新的玩法、新的兵种的话，以这个方式来推出会更加好。先推出紫色的统帅，才推出金色的统帅。下一个问题，希望了解一下最新一代统帅的设计思路。策划希望新的统帅更有规律可循，可以让玩家更好的去提前规划。这个规律就有包含统帅是单体的还是群体的，以及兵种和特色机制之间的关系。我认为兵种跟特色应该玩家都比较容易明白吧，像是骑兵的话就是机动啊，更快的输出。另外他们将会更加关注配对，尤其是多支部队配对的多样性和趣味性，让新旧统帅更有搭配空间。他们早就应该要这样子做了，从而保持统帅的长久价值。对啦，就是因为他们一直推出更多新的统帅、更强的统帅，就变成说那些旧的统帅一直被淘汰，就算进入了博物馆也没有办法用。我说实话是真的需要设计一些统帅，他的技能是一定要配合旧的统帅一起使用。就比方说完全没有什么用途的武田信玄，现在除了搭配阿提拉之外就完全没有用了。假设之后策划推出一些新的统帅是可以配合引燃效果一起使用的话，那是不是间接性就帮助武田信玄复活了呢？就是跟阿提拉差不多同样的道理啦。以前阿提拉就快要死掉了，结果又出现终极统帅又把他给复活了，可以让一些旧的统帅继续用下去，我们这些老玩家也不会一直跟官方投诉说要重置镜头了。同时他们也会尝试设计在机制和操作方式上更具新意的统帅。最后他们也是注意到玩家对于新的体系和数量和推出频率存有担忧，对此他们想要分享的是，目前各个特色体系已经基本拓展到位，在维持游戏新意的同时，他们也会更加谨慎的评估养成压力，做好兵种特色和统帅强度平衡，让玩家能够轻松体验战斗策略的乐趣。说到兵种特色，哎呀，我都已经忘记有兵种特色这个东西啊，根本都没有兵种刻字。全新重置版地图怎么没有后续了？其实他们一直有不断的在推出重置版地图的测试版，不过之后他们会先让征服赛季的地图重置，推出更多剧本的重置版本。同时他们会把原王国第1赛季到第3赛季的大地图升级为重置版本的地图，全新战力玩法中使用重置版地图。但老实说，我个人还是不太喜欢重置版的地图，我觉得真的太像万龙觉醒了。最后一个问题，巅峰朗纳尔属于时代步兵吗？后续是否有其他途径获得？那其实巅峰朗纳尔不是属于时代步兵啊，这个我在之前也是跟大家讲过，它是属于年度剧本不列颠之王推出的特殊统帅，也就等于说之后的不同年份可能也会推出特殊剧本，同时也会推出特殊统帅。巅峰朗纳尔也会加入每日特惠宝箱，所以其他玩家还是有机会可以获得的，但是需要花一点钱咯。那其实我个人觉得像这种年度剧本呢，应该都是把一些金色统帅转换成巅峰期的统帅，因为确实有一些金色统帅他们没有办法再变成批化了，就只能选择这个方式让他们进入巅峰期。那其实我想要问啊，假设说像一些统帅已经是有紫色批化，那之后会不会有巅峰化呢？就比方说贞德、布迪卡还有 CP， 如果他们还可以在 SP 化的话，这个就太离谱了，3个统帅在我们的界面中。以上就是本期内容，至于各位在看了之后有什么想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